咁我哋用掌聲多謝頭先為我哋演出嘅長使英雄淚滿襟嘅余潤秀、雙文兩位。掌聲一定要多啊！如果唔係我老婆話翻去扭我耳仔嘅。雙文啊，我老婆啊。OK， 咁唔阻大家時間，跟住落嚟呢，哇犀利啊！我哋有2位老師級嘅人馬為大家演出。佢呢就演出一首歌呢，就係講阿林沖呢，就喺汴京呢，同阿妻子呢，阿張氏呢，喺柳亭嗰度訣別㗎啦。佢明知今次分開應該就冇得見㗎，大家。咁呢，所以係都幾凄慘嘅。咁我哋大家靜心欣賞，由李玉郎、梁欣怡2位老師為大家演出嘅《柳亭餞別》，掌聲有請。心願都化烏啊！橫禍自天來，無端而罪咎，難怪到話卑微都莫與權奸鬥，苦打成招做家夜愁，妻房餞別悲分心你正不知離愁別恨何日始能休怕聽陽關三弄燕，更怕陰臨期一杯酒間計多。
你一分情意，添我萬學煩憂，只是英雄有淚不能輕流。黃花千丈，都未知為犯了那一心兩行。今真便教我明節推憂啊！不知血濺映長，已是黃天地有蒼君邊書，柔情放縱埋手。報國之心原不朽，豈能屈至度春秋？只恨未用隨左右，等於織女隔天涯。娶妻不共長廝守，同負黃床是何收？江都南斷連絲藕，只願成烏有，就算得臨殘命，亦難解路。都白頭，我經已寫就憂書，還望精良接受休書。七出之罪，精良犯了那一條，令到我郎要休妻不家園遊。林某休棄精良，正是為精良你着想。休書一紙，才免你遺恨千秋啊！勞緣生死也為兼疊累，怎料君無端休棄鳳凰巢。今日為誰留戀寶殘生？
結發恩情如海洋，織女今生無以把兄酬啊！若再為求名字慘犧牲，即使林沖的罪孽心而後啊！說不講情友，當知了為驚去後人千變，更累我不操守。原來為愛妻，勁節不兩流，故要立心憂鴛鴦牛，良緣實不可以復留，莫留。夫婦情深似海，為求永久，經知屬苦心，悲傷與我說，尚有何求？若要問情友，首先應接納我現時主見，你莫再痛分手。生緣死分，是痛堪。若要妻房來代罪，為妻還甘願，提示落陰州。又說一枝呼紅顏，自行摧毀鬢頭花。試問我情意良，如何能接受？雖知女子忠義明，若非犯了七出罪，斷無休氣，不該老白頭。精良所犯是何條？恨我不交以令我一生清如夢罷了即呀妻呀！林某為愛護織娘，才不與你同偕白首，不欲把織娘你負累，就是我休妻嘅理由。還問織娘一聲，為丈夫一旦遠離，路邊有感而傷，
與老夫相依，把夫郎等候。假若我身遭不幸，奴便為夫守節，此次拍舟。權奸在逼重罰，精良誓不低頭。倘若難逃惡勢，點啊？哎呀！就令人掛慮了。高朋國獨不知心，受行槍狂成小幼，欲與妻你親近，逼我異地漂流。若水臨風的確難抵受定夜交花落狀況憂，自嘆無力護花顧馬休書來寫就你不若令呢尋配偶莫因正節下唔溫有負一呢忘情心，常盼精良。你說有哎呀呀，夫婿用心良苦，使我更驚憂我恨權奸欲戰淫魔手，斷路回去抱襟囚，必知刀從拍經縫，相舌後越加堅勁，只難留雨中花雖是難聽受，全清白寧金逐水流，一字休書我萬難接受。女子從一而終，故命有分。就算權奸威逼，之後縱欲碎鑄尋相公，你還是收回性命，把憂書為了吧。哎呀，係菩薩了呃豹子頭，滿以為特是休書交吹奏，免得令他為郎潛水，為一郎受。誰料精花驅情意後，青春嘅天威是君流，風雨飄搖，人去後，朝廷的難以再重收啊！精良不願負披離，啱又何以安心途上？
書子博士情不薄，龍要休時似不休為求夫婿得安心，且把休書交我手。你收下就好了。林沖賜配黃蒼州，難以精良在並頭。一紙休書交隨奏，生死不是鳳凰巢，生死不是鳳凰巢。相公，你寫錯詞啦！哦，錯了，錯在哪裏啊？相公稍待。相公請看。林沖賜配黃蒼州，難與精良在並頭。雖以休書交隨奏，史室仍是鳳凰巢，史室仍是鳳凰巢。哎呀！哎呀呀！佢咬破指頭將自該，休妻反變不能休精良情義何深厚，亦添感慨服嘅殘愁啊！臨期這節銳絲柳，贈郎送別淚難收。感懷憂望濃煙流，相思勿再彩雲流啊！生離死別同分手，一般滋味在心頭。一聲珍重便分飛。但祝夫婿能要天庇佑。
人生啊！最苦辛苦晒，我哋啲大樂隊好正啊！好咁啲老人家啊！今日咧就多謝我哋有請所有今日我哋掌聲首先多謝兩位同我哋表演得咁好嘅老師先啦。咁跟住咧